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什么意思？大家晚安。今天呢是开箱水水，今天要开箱的呢是这一整个礼拜都非常的热门，就是香菜猪血糕披萨。对，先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哇哦！欸，我拿到的料是非常多的，欸，我真的很崩溃，因为我不喜欢吃猪血糕啊。猪血糕这么多，我真的是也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等我一下，我先拍一下它，怎么有种在吃夜市猪血糕的感觉。然后除此之外呢，我还点了一个也是它的新品，花生酱炸鸡，你们有吃过吗？好，我先来吃一个看看好了。你看我这个侧面的花生粉有多多，然后我香菜，其实香菜的量对我来说好像没有到很多，就正常。然后猪血糕真的是也太多了吧，我先咬一口。哎，比我想象中好吃哎，可是它不是披萨，就是它跟你印象中那种起司很多，底部是红酱那种，完全不一样。它吃起来就是夜市小吃的感觉，哎，重点是它皮蛋味道还蛮重的，哎，所以咬起来那个皮蛋中间蛋黄的香味非常非常的重。因为我看网络上很多人评价说，他觉得这个猪血糕冷掉之后非常非常难吃，可是我现在吃我觉得 OK 耶，我觉得就是满分十分的话大概五分左右，就是它就真的很一般。你会想说我很想吃热量很高的 cheese， 然后撒满满咬都会喷漆的时候，你买这个可能会生气。可是如果你完全没有任何的想法，没有想要吃披萨这种想法的话，你去买你应该会觉得，我觉得还 OK 耶，我觉得不难吃耶，说真的。我觉得尝鲜可以，但我应该是不会回购。欸，你们喜欢吃薄皮还是喜欢吃厚透的啊？啊，我最喜欢吃前半部，你会吃到皮蛋本人，然后而且吃到皮蛋量还蛮多的，然后还可以吃到那个猪血糕。可是吃到后段的时候，因为皮蛋变少了，我就觉得吃起来还好，不过咸度真的有点高。泡菜烧肉看起来是不是太好吃了？因为刚刚有人说热的时候比较好吃，所以我们现在立刻先来吃一下这个刚微波好的。我觉得还好哎。好，我来加一些东泉辣椒酱看看，我加在上面。哎呦，对嘛，它就是夜市小吃啊。这东泉辣椒酱怎么会这么搭啊？这东泉辣椒酱我给过，但我还是不会回购。我们先来吃一下那个花生酱炸鸡好了，因为这个是不是出有一阵子？你们有吃过这个吗？花生酱唐扬鸡。我觉得它的唐扬鸡炸的还不错，原因是因为它已经冷掉了，可是我吃起来里面还有肉汁，而且咬起来很嫩，就是它不会干柴。可是我觉得它的花生酱，我觉得吃起来不够香哎，欸。我跟你讲，我非常的喜欢很多咸食加花生酱，因为不知道为什么花生酱其实配很油腻的东西超级适合。要放在炸鸡上面的花生酱，或是牛肉上面的花生酱，那个味道要有点咸香咸香的，不能甜度高，然后咸很低，因为这样吃起来味道就不搭。我本人其实不喜欢吃米血，原因就是我觉得米血太硬了。可是它这个是 Q 的，我意外可以接受。以前我吃到的那个米血糕是完全不加花生粉的，我是到台北逛夜市之后我才知道，哎，为什么米血糕会加花生粉？吃完了，今天的甜点呢就是全联跟 Beer Papa 联名出的甜点系列，所以呢我们就来开箱一下它的味道究竟是怎么样。那个 Beer Papa 的泡芙我觉得还不错，但我目前心目中第一名还是那个那间叫什么，我之前拍片有拍过那间什么什么猫狗尾巴。
欸，我觉得很好吃欸。然后呢 Beer Papa 跟全联这一次推出的品项总共1、2、3、4、5个品项。这个呢是卡士达千层，我们现在吃 Beer Papa 这个。这个千层售价是109块两个。它上面有写说它提三个联名的包装可以的 logo 可以换一颗香草泡芙，好酷哦。打开是长这样子，给我们看一下，看起来好像还不错欸。我觉得还 OK 欸，卡士达味还蛮重的，然后甜度偏高的那种千层蛋糕。再来的话，它的千层它其实一层一层的皮啊，咬起来的口感没有到很明显，就是微微的那一种。它没有到非常的好吃，但是我觉得算对我来说算是及格的，而且我觉得它吃起来有一股香草的味道。嗯，我是认真觉得还不错，我觉得前面这一段很好吃，然后后面这一段就还好。嗯，这我觉得 OK。布丁这个是59块，然后它上面写说舒芙蕾卡士达布丁，这个一个热量是291大卡，哎，这个热量蛮高的。打开就是一颗。看起来很像马卡龙之类的东西，很像一个胸部，你知道？看一下哦，它感觉好像真的是蛮舒服的。好，先挖一下，就它这个，哇！欸，它这个下面真的有香草籽哎，你看有一颗一颗黑黑的。哦，不喜欢哎。它的上面的那个舒芙蕾吃起来有点像是那种啊古早味蛋糕的那一种，然后它本身蛋糕的香味还蛮重的，但是它的蛋糕有一股那个湿气闷住的味道，所以我觉得它蛋糕湿气闷住的那个味道对我来说有点重，所以我就没有到很爱。你就自己买一颗鸡蛋糕，然后放在布丁上面那种感觉，就是两个它其实我觉得没有到很搭。我来单吃一下下面的那个。布丁的口感我也不喜欢欸，布丁我比较喜欢那个另外一个全年卖的那个纯布丁的那一种。不过我觉得它布丁有一个优秀的点是它没有很重的蛋味，我个人没有到很爱，但是呢我觉得它以之前跟品牌联名的出的布丁来说它算比较好吃的哦。不过就看个人啊，因为我刚看到有一些人就是他可能蛮喜欢的，然后取决于个人口味，只是我个人没有到很爱，就是这样子。我们现在试试看大福好了，价格是59块两个，哎，它的价格还蛮，这还蛮便宜的哎。好，给你们看一下，哎，它的那个大福是分开包装的，我觉得这个蛮好的，看起来蛮可爱的哎，有没有？我来试一下这个味道。它水晶饺吧，嗯，我看，欸，我怎么一时之间不知道该怎么办呢？味道很像水晶饺，但是它的口感是非常软跟糊的，它没有任何的 Q 度哦，它一咬下去它就断了，跟你印象中的大福啊、麻吉啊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什么意思？它就是很软。欸，不过我先讲这是个人口味哦，因为我周边还是有朋友喜欢。外面的大福因为它太软了，所以以至于它感觉咬起来跟内馅的那种有点像慕斯的口感有一点点像。嗯，我们现在吃这个，这个是它的巨大卡士达杯，其实我最期待这一个欸，它是长这样子，东西南北恰杯杯，有玩过吗？挖一下它是长怎样好了，等一下哦。给我们看一下，可是它吃起来就是古早味蛋糕，它真的是古早味蛋糕的味道。但是以古早味蛋糕来说，我觉得它的甜度又有一点点太高。啊，我可以懂刚刚有人说它的蛋糕太干这件事。刚刚只有吃蛋糕体本身，它吃起来的那个其实是真的有一点点干。你们吃过的人觉得怎么样？因为我觉得以古早味蛋糕来说，我觉得它甜度很高欸。我觉得它有卡士达酱非常的加分，可是它卡士达很少，然后真的干，你没有吃到卡士达酱的地方，它真的干。
吃完的。接下来这个呢是卡士达生乳卷，这个是99块。好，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瑞士生乳卷，欸，它的那个卡士达酱其实很少，欸，你们有发现吗？它的酱很少，欸，它不是生乳卷，欸，哦，这个蛋糕体很棒，欸，它的蛋糕体吃起来没有到松哦，可是非常的软，有点，对，它是湿润的海绵蛋糕，欸，这个蛋糕体是目前我吃到的全脸的这种形状的蛋糕体里面，我觉得这个蛋糕算好吃的，欸，蛋糕本人很好吃，可是馅很少，很想要挤一些奶油下去，你懂吗？这个蛋糕体非常的湿润，我给你们看一下，你看，我跟你讲，刚刚的大福啊，跟那个卡士达杯啊、布丁啊都可以不用买，你们可以买这个，因为这99块。好了，最后一口，吃完了。然后呢，今天的直播就到这。今天前面呢开箱的就是香菜的披萨，我个人觉得尝鲜可以啊，但我自己不会回购，因为我比较喜欢有弹性跟有气势的那种披萨。然后后面吃的是全联的跟 Beer Papa 这次的联名，我比较喜欢千层跟刚刚的瑞士卷。好，各位，今天的直播就到这，大家晚安了。希望我下礼拜不要水肿，请各位祝福我。我哪是个最近哈，我下礼拜拍摄就直接得死了。好，大家晚安，拜拜。